俄羅斯一隻流浪貓拯救了一個棄嬰兒成為英雄。這一隻叫做瑪莎的貓女在莫斯科南面80公里奧布寧斯克鎮棲身一棟大廈地下大堂的入口。日前有住客聽到她不斷叫，以為她受到襲擊，走出大堂看看，發現在她身邊有一個 BB， 當時氣溫在攝氏零度以下。瑪莎以身體為 BB 保暖，住客之後報警，救援人員將 BB 送院，證實被遺棄的男嬰大約兩三個月大，健康情況良好，正在找他的父母。救援人員相信，如果不是瑪莎為 BB 保暖， BB 是難以抵受嚴寒天氣。瑪莎因而獲得居民稱讚是救人英雄。